大家好，我是小秋。阅读前麻烦您发财的小手点点订阅，您的订阅是我更新的动力。家里迎来新生命，不光父母高兴，连老人都跟着高兴。正所谓隔代亲，为了见孙子，就是相隔千里万里，也想奔赴过来看上一眼。郑大哥今年64岁，前不久亲家母亲自己他打电话告诉他大孙子生了。郑大哥高兴得合不拢嘴，当即收拾行李带上老伴驱车去女儿家。一个在北方，一个在南方，两地相隔800公里，连续开了10个多小时才赶到。可是刚到女儿家，就因为几声咳嗽被女儿训斥，寒透了郑大哥的心。我34岁才有了我女儿，她从小就是我心里的小娇娇，我从没让她受过一点委屈。大学时1个月给她2000元生活费，不够了就再给她打，想吃什么想买什么，只要她一句话，我和老伴就给她办到。原计划等女儿毕业后回我们当地，我帮她找工作，没想到她在大学里谈恋爱，男孩是外省的，两人一毕业就去了男孩家所在的城市工作。我知道女大不中留，如果强迫女儿回来，那肯定会造成他们分手。女儿拼命求我，说她一定要跟男孩在一起，男孩也向我承诺这辈子都会对我女儿好，我这才同意跟她一起去外省。女儿去外省工作，我和老伴时时刻刻挂念她，每天打电话和她聊天。刚开始女儿还和我们分享工作上认识的同事，遇到的好玩的事，后来渐渐就不想搭理我和老伴，总说自己忙，上班太累。我和老伴体谅她在外省工作不容易，于是尽量不打扰她，只能从朋友圈里看她最近的动态。如果她不发，我就愁得睡不着，生怕她过得不好。后来女儿传来喜讯，说男孩跟她求婚了，两人准备结婚。我和老伴当然高兴，但同时我又发愁，真的结婚了，女儿就再也不可能回来了，以后在外省定居，我和老伴生病了，想他怎么办呢？我最后挣扎，女儿，你能不能和男朋友商量，到我们这里工作？爸爸，只有你一个女儿，你不在身边，我们都不放心。而且，爸爸早就给你准备好了房子，你们过来很方便的。早在女儿上大学的时候，我就为她买好了房子，还跟朋友打好招呼，等我女儿一毕业就去她公司上班。没想到一切都没按计划来，她不仅去了外省，还准备在那里结婚定居。女儿说未来公公婆婆已经给他们选好房子，定金都给了，还说自己工作2年，好不容易有点成绩，不可能放下这些回来。此时我算是知道了，女儿不会回来了。这种感觉很难形容，又心酸又充满无力感。老伴给女儿打了好多电话，希望她慎重考虑，毕竟我们只有她一个女儿，我们肯定希望她能在我们身边。但事实没有改变，女儿的婚礼如期举行，在男方家办了一场，在女方家也办了一场。女儿婚礼那天，我和老伴强忍着泪水，紧紧握着女儿的双手，舍不得松手。女儿说，又不是以后见不到了，想回来了，坐高铁或飞机很快就到了。我知道的，哪有那么容易？结婚后相隔近千里，坐高铁都要1天时间，哪是说回来就回来的？平时要忙着工作，周末时间紧来回不现实，以后有了孩子还要照顾孩子，更没时间回来。事实也的确如此，结婚后女儿很少回来，头1年在亲家那过年的，第2年在我们这过年的，其他时间只有5一、国庆这种长假才有空回来，要是遇到加班调休，那就没时间回来了。结婚4年回来的次数，1只手就能数得过来。女儿怀孕后，考虑到旅途劳累，我们就没让她回来，想她了就视频聊一聊，时不时寄些家乡美食给她。老伴每天算着女儿的预产期，早早准备好以后备箱东西，有给女儿的，也有给孙子的。其实我们本来打算提前几天去女儿家的，但是不知道具体哪天生，女儿也说不用那么早去，所以我们就想着等生了再去也不迟，反正1天时间就能到。
收到亲家母电话的那一刻，我和老伴开心的合不拢嘴，连忙收拾好东西，等第二天出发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和老伴简单吃过早餐就开车上路了。看着导航里的线路，我不禁擦了把脑门上根本不存在的汗。要连续开10个小时，800多公里才能到女儿家。我虽然开过好多次高速，但也就开过3-4个小时的路程，头一回开这么远，不禁有点忐忑。还好有老伴在副驾驶陪我，一路上为我加油打气，我才能坚持下来。连续开3-4小时，我就会到服务区休息一会。年纪大了，坐久了腰疼的受不了，下车时腰都僵硬了，一动就疼。老伴帮我捶腰，让我在后座椅上休息一会，可我惦记着女儿，一刻都不想耽误。简单休整后就继续上路了，开了6个多小时下来，我的腰疼的受不了，赶忙在服务区停下来。老伴在我腰上贴了一块膏药，心疼的流眼泪，说早知道开车那么累，就应该坐飞机或高铁了。我说没关系，这一半路程都下来了，再坚持会就到女儿家了。后备箱里放着老伴亲手腌制的咸菜、卤肉、自家果园摘的水果，还有家乡小吃，都是女儿爱吃的，他们那边买不到。我们想趁这个机会一起带过去。另外还放着女儿几个姑姑、舅舅买的礼品，他们不方便过来，就让我顺便带过来。就这样一路艰辛，我和老伴终于来到女儿家。女儿顺产已经回家，亲家母和亲家公都在，见到我们非常高兴。老伴抱着孩子，笑得眼睛都眯成了一条线，我也喜欢得不得了，觉得这趟没白来。老伴抱了一会，把孩子交到我手上，我都快忘记怎么抱孩子了，一动不敢动。不知是紧张还是一路上没怎么喝水，突然感觉嗓子眼痒痒的，忍不住咳嗽几声。我有点不好意思，把孙子又放回到老伴怀里。紧接着我又咳嗽了几下，我赶紧捂住嘴，不让声音冒出来。就在这时，女儿从房间里出来。女儿皱着眉头从老伴怀里接过孩子，对着我不耐烦地说：“爸，别对着宝宝咳嗽，细菌都喷宝宝身上了。”女儿说的话羞得我满脸通红，尴尬的不知如何是好。我说我就是没空喝水渴的，没有细菌。女儿不听我说话，抱着孩子进屋了，临走时还训斥我，出门也不知道戴个口罩。顿时我觉得非常没面子，而且很寒心。我开车近10个小时过来看他和孙子，就因为我咳嗽几声就如此嫌弃我。我还想着给他带各种好吃的，真是我自作多情。我本身就是个要面子的人，要不是这一路太辛苦，我真想现在掉头就走。亲家母为我打圆场，说：“亲家，他那不是针对你，我们几个人都被他说过，什么洗过手才能抱孩子，要换睡衣才能抱孩子，进门身上要消毒等等。没办法，孩子小抵抗力差，需要我们大人多注意点，现在养孩子可不像我们以前了。”就算亲家母这么说，我还是很郁闷。虽然后来女儿也跟我道了歉，可我还是高兴不起来，觉得女儿跟我不亲了，越来越陌生了。我跟老伴说，过2天咱们就回家，不在这里添麻烦。